您好，我是王伟忠。您现在收听的是，哎，我说到哪里了？我们今天非常荣幸要请到我们的 ACE 妈黄春梅，春梅女士。哎，好神奇的地方来到这里，录音。谢谢伟忠哥，录音啊，对不对？对啊，谢谢伟忠哥邀我来这边见识见识。不过你现在我们因为你上次做了这个 podcast 跟小 ACE， 你的麦克风应该很熟悉了。哦，那个还好，在家里我就是当了那个小孩子的玩具玩。不是不是，我觉得很有意思，因为这个本来我们找小 S 说，哎，我们做点 podcast， 小 S 说找大 S 没什么意思，哎，他有个想法说找我妈好不好？那我说可以，找你妈谈什么呢？谈两代之间女人的一些不同啊，等等等等。我说很好啊，我说那妈妈愿意吗？他说我来想办法。然后再来就说那名叫什么呢？他想就叫老娘。老娘的老娘就开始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们在家没事儿，他老是说老娘饿了。我说在老娘面前你还敢说你是老娘饿了，那老娘怎么办？然后 OK， 现在这个5月8号在台湾上档你们这个老娘的老娘的 podcast， 然后那个怎么样收听呢？可以在我的脸书上找到收听的这个资讯，也可以上网搜寻老娘的老娘。 OK， 哎，小 ACE， 你现在看她，她真的跟以前，就说你从来没有想象她变成一个这么棒的母亲啊。对，然后跟婆婆相处又非常好。讲真的，她是出乎你的意料吧？三个女儿里面，我最早最担心她的。对。然后现在她变成是可以撑起一片天，三个女儿里面可以，我可以交任务给他的，所以啊，出乎我意料之外。所以生完孩子之后，你看从小到大完全不敢想象，就老妖反而会让你这个 ACE 这么古怪精灵，反而让你最安心。哦，他小时候整我整得够呛，你也知道嘛。我们两个那时候还在看怎么看他们带孩子的，就说他以后有孩子之后能够整他。对啊。不过小 ACE 的老三跟他很像，哎，也是古怪精灵厉害。我看他对。小 S 对老三，对他老三一点折都没有，哎，没折，就像我当初对他一样没折。可是小 S 小时候还怕你，他小这小我看那小 S 老三不怕他，一点都不怕我，你搞错了，伟忠哥，真的吗？他们是他想要去做什么，他就去找他姐姐商量，哎，狼狈为奸，哎，狼狈为奸，然后就二比一哦。就来跟我谈判，因为他们把我拉到三个，我就一定要全数通过。然后呢，我听了几集，那我蛮喜欢两集，一集是你讲这个姑嫂的问题啊，另外一个是讲你这个三个里面，你最有没有偏心，有没有偏心这个问题，那很有意思。其实你有三个女儿，大家对老大比较不熟悉，珍珍嘛，对不对？对。其实不瞒您说，我对珍珍我特别偏心，对对对，但是她一直没感觉。对，可是我觉得珍珍是我看过在现在这个时代里面太难得的一个女孩子。真的，听众朋友可能不认识珍珍，她都躲在角落里面。两个女儿，这个三个女儿里面两个变成大明星了，然后到处都是星光熠熠。这个大 S， 这个珍珍呢，就大女儿，永远保持那个样子，朴素、开朗、笑容。跟老公感情也不错，儿子也教得很好，温温柔柔的。对啊，这个是你这三个女儿，你有温柔那个性吗？你当然也有温柔的个性了啊！哎，我不温柔，但是我很贴心。温柔跟贴心是不是不一样？当然不一样。我可以这样子讲，当然不一样，当然不一样，绝对不温柔。嗯，但是我很贴心。贴心的话就是善解人意嘛。对，我觉得那个时候你嫁到徐家。然后这么多这种姑嫂啊，就有几个姑，四个，对不对？七个，七仙女，七个，他们家就一个男的，就是你的前夫，对，徐大哥，徐爸爸，对 ，OK， 所以这他你是到一个部队去啊，你嫁给一个部队都是女啊，很可怕。那时候一两个姑姑就受不了了。嗯，我婆婆亲自讲的，一个姑等于一个婆。他说：“一个小姑等于一个婆，连我婆婆自己都这样子讲。”对呀，那等于有八个婆婆。对，我的天哪！所以你然后我一个新兵，对，然后我什么都不知道，而且说话还台湾人，嫁到外省人家庭去，对不对？吃啊，吃喝，食衣住行很多的那个方式也不一样，习惯也不一样，因为吃嘛，
对不对？哦，那故事可要说可长的呢。那一进去就做菜吗？没有，我刚结婚那一天第一天中午，我们是中午请客，嗯，中午请客一回到家，我公公就来个军训教育，山东硬嘛，山东硬，山东硬嘛，嗯，他有没有吃过拔丝鳝鱼？什么？拔丝鳝鱼？哎，我什么东西啊？我跟你别讲啊，我没讲，我说什么是拔丝鳝鱼？好，他当天就出来。拔丝鳝鱼，也不拔丝鳝鱼跟芭蕉有什么关系？有啥关系？有啥子关系？你这个傻女人呢？我跟你讲，我刚结婚，葱蒜是分不出的。台湾人，台湾台菜完全不一样。第一堂课就来给我一个拔丝鳝鱼，拔丝鳝鱼就跟拔丝香蕉，拔丝香蕉是后面的甜点，拔丝鳝鱼鳝鱼要炸过，然后糖浆和姜要上。哦，哦那可复杂的呢。开玩笑，多难做大菜。也许我现在这样讲，是不是也有很多人听不懂？拔丝鳝鱼啊，啊，对对，山东话给你们拔丝鳝鱼。对，听不懂。但是拔丝鳝鱼有了，但是很难做，很难做，很难做。那你怎么办？你怎么做？第一关，我就站在旁边看啊。哦，谁做？他做给你看？他做给我看。爷爷做？爷奶奶会做。奶奶会做？哎，奶奶做。哇，我做。台湾媳妇儿嫁给外省家庭，第一个就要做这么难的菜，而且第一台菜完全不一样。对。好可怕啊！好可怕，想知道。七个姑姑，可是姑姑，我听你那个 podcast 嘛，姑姑都还好，只有一个大概跟你不太合，可那一个特别对家里孝顺。没有，反过来只有一个好，其他。报仇了，报仇了，报仇了！不，真的很难处了，真的很难处。因为我是住在台湾的中部乡下的小孩，彰化嘛，对，尤其是很乡下的。嗯嗯。那我父亲就走了，我们就我都说我移民到台北。我女儿说啊，搬家就搬家，为什么讲那么好听？对啊，对啊。然后就到台北来了。嗯，那就。刚好就到他们的银楼附近。我去店里打工。哦。本来是在餐厅端盘子，后来呢，他就来喝咖啡。哦，就是徐爸爸。然后就到银楼去打工。嗯、对。Okay. 追你多久？我来台北17岁、18岁，然后就到他们店里打工。追你一年就这样？没有追，就傻里呱唧就在一起，就这样。叫年幼无知啊。嗯，你年轻时候很漂亮，听说现在当然还是很好看的。那你们三个丫头谁比较像你长相？我觉得最像我是西园。哇靠，因为我那个时候我觉得流星花园就找你了，多好，因为星探。你是那柴智屏一直要找我演那个妈妈。十八九岁的时候，十八九岁的时候，我也差不多十八九岁，还没进电影圈。20岁才进，我大三才进。早碰到你，就《流星花园》就你了。对，可是像屈原这么倔强的个性，你也有嘛，对不对？所以你才会在某些最后的一个情况之下，就跟他们家说，在家里有点冲突，然后这个奶奶一生气，说你走，你就跪下来磕个头，就解脱了，对，就离开了。然后唯一条件是你要带三个丫头走。但是你也承担下来了，一定啊，这就是坚强啊。要不然我那个时候怎么办呢？要不然我三个孩子留下来，那七个姑姑怎么整他们呢、啊？一想就、哦、一想到这样，为母则强，我一直忍，一直忍。其实我刚结婚的时候，我就一直争。徐爸爸太风流了吧？哈、哦，他不是风流，他是有喝酒，不负责任。嗯嗯嗯嗯，他也不是好色的那种风流。他就一个啊，家里这么多女的都宠一个人，宠他一次就七步。七个掌声呢，开玩笑啊，好几步啊，他只要来店里、嗯、我公公就会说老板来了，对，你知道，而且山东人讽刺他，而山东人基本上很疼儿子，重男轻女的厉害，护犊子，对对对对对。然后因为你也是家里的独唯一的这个媳妇儿，所以你没生儿子那时候也是有点压力，对不对？很大的压力。哦，那已经叫做那种就是一直想逃开那个，每一天长眼睛张开就想逃开。其实我结婚，我生了第一胎珍珍的时候，我就已经抱了珍珍离家出走。哦，真的受不了了，受不了。而且真的也没有亲人帮你忙，没有。对，那你就会要这样子慢慢的要下决心做这件事情。后来刚好这样子因缘巧合，
那就说叫你滚，就是好吧，就是带着三个女儿就出来了。对，因为我时常都想要自己滚，但是我觉得自己滚没有理由。在那个时代，一个南部的女孩子啊，也没有家人的支持，然后到还不错的嫁的不错家庭的外省家庭里面去，然后自己要逃离那个家庭，我们不能说逃离了。对，你后来你们感情还是很好，因为我觉得你最棒的一点就是让三个孩子跟他们家每个人还是有感情，非常有感情。这个你不容易，爷爷奶奶尤其到最后都是对啊对啊对啊，都是三个孩子那个。对啊，大小 S 虽然调皮古怪精灵，但是也是孝顺，非常孝顺。这点要跟听众朋友讲，真的非常慷慨。对，对我也算孝顺。对，真的。对，虽然气我气的也不是，但可是我真的要特别这中间我要特别谢谢你，哎呀，你给我这么大的支持。你不要讲我，我今天是访问你，跟我对、啊。然后那个，我说这个那个在那个时代是要真的很大勇气。你出来之后，你更不知道干要干嘛嘛，对不对？就傻里呱唧的嘛。我说你真的离开他们家之后，离婚之后，你真的也不知道要干嘛，但是就是硬着头皮找事做。对对，就天认为天无绝人之路。就是嗯，我孩子刚好他因为已经要准备有要出片，嗯，我就一心一意，我就是要保护他们，照顾他们。那时候你也在做房仲嘛，对不对？对呀、啊，那时候还好，那时候有攒一点钱啊，要不然他们的学费都很贵的。对对对，华冈艺校。对，开玩笑。国光本来才5000多一期。华冈贵，华冈就4-5万块。对对对，华冈后来到华冈就变得真的非常贵，就这样子。哎呦，不过那个时候两个人要做两个真的要开始闯这个艺界的时候，你也很担心吧？你会那时候觉得艺界很黑暗吗？我不觉得耶。那个时候不会觉得。我不觉得，因为你没进去，哪知道黑不黑暗？嗯嗯嗯。还有嘛，就是就闯闯看。然后我就是都在家里，就是当一个傻媳妇儿，每天洗衣烧饭的，带孩子的。对啊对啊。也没有参与过其他的行业，真的，所以也不知道他有什么黑暗。对。不过我觉得你最好的一点就是后来当然我们就关系就发展的很长久了，那么多年来我们相处，我觉得徐妈妈有一点是很棒，就是你很温柔很慢，处理事情不急躁啊。我觉得你很多事情是压抑的，不管是两个孩子皮啊，生活的压力啊，这圈子有很多状况啊，尤其是很儒雅啊，很慢慢的在处理这个事情。这几年我看，因为孩子也长大了，也嫁人了，我觉得你就开始个性就出来了。没有，因为我已经老了，我急了，因为我急什么呢？我急的，你们快点长大，快点负责任，因为我老了，我快要退休了。对，你现在可是后来很好啊，我觉得也长大，当然还是会有些麻烦了，因为女人的感情世界永远都是麻烦，你还是要担心孩子生了。只要生下来就担心一辈子，怎么退休？本来哪有妈妈退休的，本来担心他们三个，我现在还担心6个，对，还有孙子。对，所以这三个丫头你看啊，老大珍珍其实她的温柔你也有哦，就是体谅别人。老二就是虚言是叫什么小名啊？珊珊珊瑚，爷爷以前开银罗马用珠宝来取小名。珊珊呢就是虚言，那种坚强、倔强跟聪明，啊，有创意，这肯定也是遗传你某些。小 S 的古怪精灵，那个最调皮的部分，我在别人可能看不出来，我知道徐妈妈有，我知道你有那个很偶然出现，谢谢，但是也是有、哦、很少，因为我在那个年代不准我们有这种动作出现。对对对对对，但是我看得出来你有些调皮的地方，我看你去参加一些聚会啊，然后大家都很熟的情况之下。我看到里面还蛮有趣的，对，还蛮有趣的、就是，谢谢。对，那这次做这个 podcast 的，跟小 S 有谈起这么多往事啊，跟现在整个回忆一下，其实对自己也是个礼物嘛，哈。不瞒您说，伟忠哥，如果你一直跟我讲 podcast， 我聊了，你记不记得我们聊了半天？我说什么叫 podcast？ 我叫你做，你一直在讲很有趣，到底他有趣？我请你做，你就做。对，我不知道那到底什么东西。你们家的女人，我从来没有对不起过你们。不是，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可是我觉得最好的一点，你知道是什么吗？嗯。哦，这个在广告前跟各位报告一下。我觉得小 S 有个很好的想法，当然这个做下来之后就是一个纪念。其实很多母女都应该在聊天的时候把话记录下来，嗯，以后再听。因为现在是科学时代，慢慢再传下去，对孩子、对孙子都有好处，也是一个很棒的纪念。OK， 回来之后我们再跟我们 S 妈聊下去。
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我是王伟忠，您现在收听的是，哎，我说到哪里了？今天我们请到我们 A48 啊，我们黄春梅，春梅小姐，我还没叫过你黄春梅啊。谈谈她的新的作品，是小 S 跟她妈的超展开的对谈，叫做《老娘的老娘》啊。那小 S 现在都称自己是老娘，您又是小 S 老娘，说老娘的老娘。5月8号会上档，然后各位可以在脸书上看到我他们的这个怎么去收听这个 podcast， 然后也可以去点这个关键字老娘的老娘，就可以找到这个 podcast 在哪里播。五月八号就要上档了。我们刚才聊到说你们两个在录音，嗯，然后呢，小 S 最有意思的事情，其实，他认为最棒的是可以跟你一起聊天。那他也赞成很多母女，不管你做不做 podcast， 都可以留下母女的对话，因为两代的女人，各代女人的感觉不一样，让妈妈的辛苦啊，她的长大过程，以后都是一个纪念。所以我听了之后，我都很感动。真的吗？我因为我其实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没什么。他说：“妈，那就是录音嘛，你就录就好了。”对啊，对啊，而且很有意思，因为现在科技时代，很多那 podcast 也好，影音好，都可以留下来。我跟我妈也做了一个录音，我请别人去访问他。哦，哎，他们那一代，1949年来台湾这批人，基本上都快慢慢没有了。是。那他们这一代人是很特别的，从大陆来台湾，在这边生根，然后把我们养大，等等，我们就变成这样在台湾这样一直一直的发展。然后呢，但是他是个没有故事的人，就是我妈那比你们这代，你们家还有故事，我妈他们是没有故事人，但是仔细听，他还是有很多很多的故事。他们应该这样讲吧，没有故事，但是日子过得可是啊，我精彩，千辛万苦，千辛万苦哦，那个真的是，我那时候是听我公公婆婆我们一起吃饭，他每天吃饭就一定要一起吃，然后每次讲了他们的辛苦的一路这样子奔波到台湾来，这点点滴滴，对啊，所以也是故事啊。很鼓励各位啊，不管是不是怎么样，我觉得跟这些爸爸妈老的时候把一些话留下来，哦，现在科技也很棒，我觉得是一个好的事情。是啊，不像我那时候年轻傻不愣登的写日记，哦，对，没发现。对，我听到 podcast 里面有一套很有意思，然后是有天爷爷呢。爷爷就跟你讲，哎，那个媳妇儿啊，你有不满的事情可以讲出来吗？对，你不要记录下来啊。他心想说，你是不是要告我们呢？法院就在隔壁啊。就被小姑发现的。对对对，哇，这个奇耻大辱，哎，这个觉得会很委屈吧。就是写点，因为写日记的时候抒发点心情，自己给自己看。对啊，因为我们以前就是没有什么东西，手机什么都没有，就写日记的习惯嘛。对。然后要写信啊什么的，那每天你开心不开心或什么事，就写日记。忽然你藏在哪里？我就在枕头底下。太笨了，枕头底下，徐爸爸没发现，结果被小姑发现了。哎，徐爸爸不会管他，他也不看书啊。OK， 那就被小姑发现了。对，是哪个小姑不知道？我知道。哦，就是你知道谁？对，然后被告状了，然后被看了。对，哎，那奇耻大辱，那你怎么办？怎么下台呢？然后我从此就封笔了，要不然我也许是作家。对啊，虚言多会写东西。对啊，虽然出了好几本书，都会写东西。对啊，所以你就还是任何东西，我觉得都是传承。所以我就刚说这三个丫头，珍珍、珊珊、婷婷，对，对，他们三个其实都遗传你一些天分呐、一些个性在里边。对对对，应该有。不过总算是熬出头了。不过我们还是说，现在要担心几个孙子了啊。是。当然，虚言的现在婚姻也到了一个阶段。我觉得呢，这个过程里面你也很辛苦，也很辛苦了。对，我很累。两岸的婚姻还是有很多文化上的差异，真的，我看了好多两岸的婚姻，还是有很多。我自己本身就两岸婚姻啊，我自己对我自己就算是尝了那个苦头。我说我一结婚，我生了老大的时候，我就抱着孩子要离家出走了。对，文化不一样，生活方式不一样，饮食都不一样。对对对对对，饮食甚至讲话的用词、言辞什么的。对啊，像我们北方人讲话比较横，但我们老北京话比较温柔，但北方人讲话有时候比较横，他你也不知道他
就像有时候我年轻的时候，小慧我老婆，然后呢我大姐有时候又关心我们，帮她开门就进来，哎，你们那个什么那个什么那个，我帮你们处理一下，她觉得好奇怪啊，怎么会这样，就是我们两个人在屋子里。但我大姐是超级 super 好人，照顾我们一辈子，可是她不知道这个东西不是规矩的。对，这就很多文化上差异跟生活习惯差异。我们眷村没有前门后门的，没有秘密的，没有说你的日记，我你的日记，来我看看，我看看有没有错字。我们趁着出门了，然后他就进到房间收啊，看我有什么，看我有什么藏什么东西呀、啊。可是我说虚元这个婚姻这十年来很多事情，你还是一直劝他们啊，文化不一样啊，生活不一样，要忍耐，要忍耐啊，对不对？哦，这个事情如果我觉得、啊、如果没有我觉得会很辛苦。对对对，因为我是很支持西元，我很支持小飞的。嗯嗯嗯。那因为有孩子们了嘛，你心疼吧？小飞也是一个人漂洋过来，做了很多事业，所以你自然就是将心比心，就像妈妈一样照顾他嘛，对吧？就这个心情嘛。我也把他当做孩子。对啊对啊。然后尽量支持，因为又有孙子，那我不喜欢看孩子吵架。对啊，可是真到了一个阶段，这两个人的事情没有办法，没办法，对，没办法。对，反正事情你也知道西元的个性。对对，我非常了解西元的个性。西元每次，西元，反正西元一出现，带着小 S 在后面俗辣不讲话。西元说：“我最怕他跟我讲，伟忠哥，我们可以跟你聊一聊吗？”我就觉得天，咔啦咔啦，啪嚓嚓嚓，空气中猛擦，天大，我眼珠就砰。你只是你想想我。已经几十年了，我都含着眼泪，给我制造了多少的、那个、我都含着眼泪，带着微笑说：“请坐。”那鞋子里面，我的脚就这样拧成一起，就知道 something happen， 这样。随时都准备在被他们那个，而且他是西元西地两个人还很鸡贼。西元决定要干嘛，他就去拉西地啊，你一言我一语，我说不行了，他们就两个不是西地很有说服力的。西地呢，他没办法。西地他说小时候挨揍最多。因为打老大打的时候你要都并打，打老二的时候老大参与就打两个，打老二的时候老三参与就一打两个，所以老二挨揍最多啊，因为他点子也最多。屈原对对，可是小 S 就还是跟他屁股后面，小 S 还是熟了，他还是跟他屁股后面。他是这两年比较强壮了，他之前都是因为之前都是屈原在说了算的。虽然也辛苦了，虽然个性也强，也好面子。小 S 反正调皮，他可以转来转去。虽然就是金石之状啊，棒就会撞在一起。所以就是，我觉得婚姻真的是对女人来讲，那个考验真的不要随便去考验。对对，不要随便什么考验，不要随便考验自己的那个对婚姻的能耐。对对对对对，所以真是文化差异，生活态度会决定很多事情。你也辛苦了 ，OK， 很好，辛苦了，谢谢伟忠哥一路支持、啊。休息一下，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我是万忠，您现在收听的是，哎，我说到哪里了？今天我们非常荣幸，也很快乐，请到我好久没见到他了，我们的 S 妈啊，我们的黄春梅女士。谈谈他跟小 S 的那个老娘的老娘，两位在5月8号要上在台湾上的 podcast、哦、然后各位怎么收听呢？可以上网搜查一下关键字老娘的老娘，或在我的网络在我的脸书上也可以看到提供一些资讯。我们刚才提到孩子还是只要生下来一生里面就在操心，就没得安宁，所以你要退休。我说妈妈没有退休的，真的，爸爸也没有退休的，有时候爸爸还比较会退休，然后不管了，被休掉比较容易。被休掉，爸爸有时候到了一个老年纪就不管，就坐那里不管。我有时候看徐爸爸对他们讲也不管，他从头到尾都不管。对啊，我妈到现在也是啊，什么事都是我做，你爸根本就不管，就不管啊。对啊，所以像小慧看我也是一样，但现在小孩子长大了出国了，什么事都我在管。我说我有管，有帮忙、啊。但他观念里面就是这做菜弄家里什么事情还出国什么都是他管，那我说那我能这样跟他讲说，那你不要管，就两句吵起来了。对，说不行啊，其实是不是他都他管都他管，但是我并不，我算是还负责的爸爸，没有不管的，可是他心里面觉得压力就很重，我也接受了，现在没办法。我觉得你跟小慧来一段 podcast 应该更好玩。我的 podcast， 他第一个 podcast 就说。
我要杀了他。对啊，其实都是有趣的，对，都是你看，你看，你跟 S 做完这个 podcast 的之后，你跟 S 感情会又好一层嘛？你发觉他真的很多地方很谅解你，很了解你心里的一些状态嘛？对，对，因为就是我不喜欢没有事没事在那边一直抱怨，嗯，那。他访问我才讲，嗯，因为你抱怨就我真的讲实在，我自己是女人，我都不喜欢听女人每天在叭叭叭叭那抱怨东抱怨西家人，你抱怨也没用啊，没办法改变呐。对对对对，所以就趁他这一次访问，我才讲起我的心里的。他这样你会了解妈妈的辛苦，我觉得有很多状况他们不了解。我们那时候为什么要忍耐呀、啊？我们为什么那时候离开？啊，这个夫家呀，各方面才慢慢的了解。哎，那现在来，虚源最近怎么样？状况我也好久没看他了。嗯，哦，他最近好多了哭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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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关系。他最近在谈恋爱。我知道，我知道他最近都好吧？经过这些事情之后，现在都好了，好很多了。昨天那个欧巴去纽约。嗯哦，对对对，对对对对，现在回韩国了。没有，他先到纽约做活动。对对，纽约回来了吗？昨天才去，他做完活动会先回去韩国看看他的母亲。OK OK， 对啊，他也应该回去看母亲， okay. 要不然他母亲想说他一个儿子怎么就被拐走了。其实当初这个事情一开始就是说他这个说他就再婚了，在那么短的时间之内，你应该会觉得很 shock， 对不对？很惊讶。他做任何事情，我已经惊讶到无言，没有话讲。可是他如果跟你讲的话。他是这样跟你讲的话，会不会他又觉得说他又没有勇气了？会不会当初就是有很多事情也是他没有勇气这档事、欸嗯、其实啊，他跟小飞要结婚，我也是他登记了我才知道的。对，他打给我说他要结婚了，我也吓一跳。他登记我才知道，我说啊，那你嫁给谁呀、啊？我都不知道他嫁的是谁。你觉得 S 是冲动，大 S 是冲动还是自信，还是自信太高？我觉得他是自信，自信太高，对，也会受罪哈、哦。哦，受罪哦，因为他其实都是有计划性的自信，可是他往往都没有想到后面会发生什么事。对、啊，反正他觉得出了事儿，老娘会来收拾，你会来收拾，就一定是这样子啊。可是他现在大了，他现在很多事情都是自己在做处理了。那因为。我真的要在他旁边，就是啊，赶快把他甩了。不可能了，你不就算他叫你不要管，你还是会去，就还是自己的女儿嘛。你像老大一直都很平稳，小 S 呢也调皮捣蛋，到了一个自己的哲学地步，也现在也很好。那老二虚源，你就说虚源跟你很像，所以你特别了解。对，我让孩子比较又跟你又很像，其实我让两个最像的人就会吵架。你知道吗？我也不是跟他吵架、欸嗯、我只是跟他讲道理。我是比较会把那个他什么事都是反正爱就爱啊，然后就去交往啊，我都会想到后面会有可能什么事情发生，你自己要有一点概念、嗯、他不管 嗯然后就去结婚啦，然后结婚就说妈陪我到北京住吧。他结了婚，他就说：“妈，你陪我到北京住。”你结婚干我什么事儿？帮你安排好了，对吧？安排好了，他顺便要把他公公介绍给我，因为他公公跟婆婆也分了嘛，离婚了，对。哎，张兰以前的前夫，对，他干脆也想干脆把公公介绍给我，这样我就也有婚姻待得久一点，因为我有时候去都去一个礼拜十天。不，这个总共是十年的时间啊，现在也到了一个阶段。那接下来当然不管怎么样，不管小飞也好，我觉得在你心里面或者是
大 S 也好，你还是希望他们幸福吗？我都希望他们幸福，就不管怎么样，小飞我也是很爱他的，对，长得又高又帅，我说我年轻我还舍不得呢。可是小飞就是那个北方脾气，有时候因为我们跟他一点距离，他跟 S 一直在一起，有时候他冲突起来的话，你会看，你会觉得说好像两个人不能沟通，对不对？其实我嫁的也是山东人，其实山东北方的个性是很像，然后就是我女儿她不愿意像我这样子委曲求全，她如果稍微柔一点的话就不会有这么大冲突。我觉得还是不一样，因为她是明星嘛，对，而且第一个她是明星，很多人都是在旁边，对，第二个随着时代的不一样，对，你就说你像你那个时候你要离开徐爸爸也早，可是我也认为中间也可能有人追你吧，那你那个时候就为了孩子，你也不可能再婚吧。不瞒您说，我真的被真的一朝被蛇咬，一辈子怕虫子。我真的、哦、我自己一个人好，拜托各位，我带三孩子没关系，你给我八个孩子我也带，真的、okay、我就是不要带男人。好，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I like you欢迎收听，你说到哪里了？今天我们访问的是 S 妈，我们刚刚聊到现在还是蛮担心的大 S 啊，但是我们还是祝福她，也祝福小飞啊。然后呢，那大 S 现在状况，现在又是新婚了，嗯，当然看了些照片的嘛，你也发觉她现在好像春风又满面，又快乐了起来。是啊，我希望她开心，对。因为这几年也带孩子也很辛苦，对对对对，然后小飞也是一个大孩子，而且他就是被宠的，很爷们的那个独子，很爷们的那个。我也常说他，但是也常跟他沟通，说也没用嘛，对对吧，伟忠哥，这讲不听的啦。不，人到那个年纪，其实都自己在处理事情了，对，感情他愿意跟你讲，你只能陪他。对，陪他心情好心情不好只能这个样子，你说真的谁会谁听谁的道理，没有，小孩没在听大人。他已经不是小孩，都有孩子了，对。不过那个库龙你跟他有相处过了吗？对，有他 OK 吗？他个性比较平和，我都不叫他库龙，我们现在已经直接叫他那个阿德。什么阿、啊、什么阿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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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道是什么吧？不知道，儿子阿德阿德，韩语是儿子。对啊，因为我就问西元，我说西元，我总不能叫欧巴吧？他本人叫什么？本名叫什么？他就给我一个，就是阿德。我说那是什么意思？他说儿子的意思。哦、okay ，所以我就会叫阿德。OK， 反正你知道，其实妈妈心情就是这样子，只要谁对我女儿好，我就对她好，对，就这么简单。对对 ，OK， 了解。那现在这个你现在有六个孙子，六个，如果有一天这六孙子还有人想做演艺圈啊，当然现在大 S 小 S 的那个老大现在很漂亮，他自己特别味道，又要做演艺，应该有机会吧，他有，对，那现在他这个样子，现在你看欧洲所有亚洲的样漂亮的模特都长这样子，但是我觉得老三是很有机会做喜剧，做什么？老三不得了，这一点看我中国栽培。我不行，他太好，你饶了我，我伺候大小黑子一辈子，你饶了我退休，我伺候我可以了。我跟你，我走。伟忠哥，你等一下嘛，听我讲嘛，因为他的反应跟那个个性跟那个肢体啊、哦，跟他妈妈一个样。他不想，然后他妈妈。哎，我以前被他妈妈整的，小 S 被他整的，你敢看到了？他现在说要把他女儿送到那什么台中有一个庙的学校。哦，对对，一个私立学校。不要，你把他送到我家来，让他来跟我住。他好好玩呢、啊。他很好玩，对我来讲太好玩。老三太好玩了。他的皮，他说他皮耶，我说再皮也皮不过你，是不是？他那个他，而且他顶撞大大，他顶撞小 S， 然后呢，他讲话有据理力争。有条有理，才几岁啊，那个手指之软呢、啊啊、手指、哦、他们练功夫，他们功夫手指软，老大酷酷的、啊、老二就是在介乎两个人中间，老三非常有趣，对非常有趣，他舞蹈都很好，对，他那个身体软，那个小孩子是可爱、啊、对，他全身都是筋肉、欸、都是肉、欸、就像你们练的，所以任何事情都是遗传，他们有可能进艺界、那他的公婆也不会讲什么，就小 S 公婆不会，也是很自由的，都很支持。OK， 他就是一个他们的家庭，就是一个很
尊重人、尊重孩子的。对啊，那个他们家是没什么姑嫂的问题，因为他那个他那个 Michael 那个大姐跟二姐都很知书达理啊，学问也好，他们家是真的是都非常棒，学问也好。对，那他们家也需要小 A 这样的一个古怪精灵人。对啊，要不然太无趣了。对对对对对对对，你现在孩子也长大了，大 S 也到了一个阶段了，然后你现在就是忙些什么呢？就修陪，就开始又做另外的阿嬷。我现在在做公益。嗯，这个我知道啊。帮助一些比较弱势团体。嗯，那我这辈子都没有自己的事业啊，那我也没办法创业啊。不需要了吧？对啊，对啊，所以我就在家没事就听听。Podcast， 学习一点新的那个新的资讯。嗯 ，OK， 很好啊。电脑、手机啊，里面有好多的资讯。小飞还给你会通讯吧？有时候还是会跟你说一说他心里的话。对啊，你也是要。他会问候我，对，然后我女儿会说：“妈，你怎么样跟他讲话？”我说：“哎，他不是你老公，可是他也是我半个儿子 啊，对对对对，你是你的事，我是我的事啊。对对对对，所以对啊，也是多给他一些鼓励了。对，我觉得对，这是我们这一代。我现在倒是很想鼓励他赶快找一个贤妻，然后再就可以当良母。我是真的很祝福的。我跟你讲，我就是说你和我说你先沉浸一段时间，把事业做好一点，因为男人有时候工作比较稳定，事业比较稳定的时候，他的心情才会比较顺。不是多赚多少钱，就是上轨道的时候，人心情比较顺。对，没错。事业对男人来讲还是蛮重要的。你这个时候马上又去找一个女的，我觉得基本上都是填空而已。而且他，你知道他对薰原还是爱恨交，有恨有爱，有吵有闹，才是那种爱是很强烈的。那种故事得的琼瑶小说来写了，很强烈，很强烈。用讲的可是讲不清楚。这个只有祝福他们了，真的，我们只能祝福他们，也祝福各位听众朋友啊。然后老娘的老娘，今天我们访问的是 S 妈，很快乐。还是那句话，如果各位有机会的话，听听看这个 podcast。如果跟家人有什么对话，其实录下来，两代之间其实蛮有很多纪念的，对，蛮好的。一定要讲出口。对对对，好，祝福大家，祝福谢谢S8，祝福大家，谢谢，也祝大家平安喜乐，谢谢。